开一个能涨潮落潮的泥巴缸，专门用来养青蟹。今天是第17天，早上来第一眼就可以看见水是非常清澈的，但这个玻璃上的泥巴嘛，比前2天更高，也就是说证明这些小螃蟹晚上在这个缸里是真的开 party。咱这个缸的主题是养青蟹，我添加的弹涂鱼、招潮蟹还有辣椒蟹什么的，都属于是青蟹 play 的一环。结果他们入缸以后就稳稳的占住了滩涂区域，并且把这里挖的是千疮百孔，到处都是螃蟹洞啊。反而是在滩涂里安家的青蟹并没有几只，绝大部分的青蟹都是在水下的，它们更喜欢躲在沙子里。昨晚上又有一只青蟹偷偷的蜕壳了，你看啊，这就是刚蜕下来的壳。看来在没有我的保护的情况下，这些青蟹也是可以完成正常蜕壳的。毕竟缸里没有赤甲红，这个密度我觉得也不会造成同类相食，毕竟咱给的食物够多，没有必要非得吃同事呀。摸了摸，就是这一只刚蜕的壳，你看它蜕完一次壳，体型差不多要大个1/3。我感觉这个青蟹的生长速度是远远比那些梭子蟹、赤甲红还有小闸蟹什么的生长速度要快得多，每次蜕壳要比之前大不少的。我还以为这个棍子旁边插的这只小的也是个蜕壳的，结果拿起来一看啊，它不是蜕壳了，它就是单纯的嘎了。其实这种越小的青蟹战斗力越强，并不是指它力量有多大，你们仔细看啊，这个小的青蟹越小的时候，它这个钳子的尖是越尖，真的就和剪刀一样，只需要给你来轻轻一下，你就得见血。所以在这个青蟹缸里，我彻底改好了我手欠的毛病，在缸里插了一根棍儿，我真想翻的时候我就用棍儿翻，是真的不敢下手去翻了。现在这个缸每天的例行工作就是要把缸壁上的泥土给刮下来，因为我是实在担心这个泥土干在上面一层一层慢慢厚了以后，青蟹呀或者弹涂鱼会以此为跳点越狱。幸好咱是有顺手的工具，清洁起来也不费劲儿。什么？你还没有清洁鱼缸的工具？那咱这个只要9块9啊！你快看看。滩涂生物的喂食，我这几天都是给它们喂丰年虾，但冷冻的太麻烦了，所以我决定用这种成品的冻干丰年虾代替，纯天然无添加，就是丰年虾，杀菌冻干处理了，各种小鱼都爱吃。喂弹涂鱼的话，只需要泡水就行了。放到滩涂上，架上手机，我离得远远的，生怕影响它们吃饭。可以看到，不光弹涂鱼过来吃，小螃蟹也挺爱吃的。对于水下的青蟹拍摄方式呢，我只能是每天拿着棍子赶一赶，我主要是确认一下它们是否活着，因为这个青蟹要是嘎在里面，你不及时发现的话，我怕它影响水质呀。你看这只活力就不太好，但是它还活着。另外2只呢，戳了一下，动作都还可以。你像这一只就属于活力特别好的，我感觉我拿棍再戳它2下，它就要蹦起来咬我了。青蟹的这个青，我觉得是来自于它这个钳子上这一抹青色，这玩意儿还挺形象的，确实是青颜色的。刚才那只不太爱动的青蟹，到了下午的时候，我发现它屁股上好像开了一条缝，我还寻思这是不是又要蜕壳了呀？我就想着给它放到一个安全的地方，咱们再拍一个青蟹蜕壳的视频。结果当我手真正拿到它的时候，我才确认它是嘎了，它不是那个要蜕壳了，一动不动了。这么大个头的，真的可惜了。你们看啊，我判断的也没有什么错误，它这个屁股上确实是开缝了，应该就是蜕壳的前兆，但不知道为什么就死了，所以我决定给它开盖检查一下。这一批青蟹入缸以后呢，陆陆续续嘎了有个4、5只，我觉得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，所以呢也没有太在意。但是今天这人呢，我看着它腹甲有点发白，结合到前2天有人在视频评论区问我这个青蟹会不会也得牛奶病关于牛奶病呢，大家可以去看我的小闸蟹系列，就是一种螃蟹的疾病啊，这个盖还挺难开的，打开以后还给我手扎了一下，但不对劲儿的来了，你们仔细看，这个盖里的就白色的这种，这不就是和淡水的那牛奶病一样吗？当时我脑子就有点懵，所以我就去搜索了一下青蟹会不会得牛奶病。你猜怎么着？没错的，青蟹也会得牛奶病。那也就是说，咱这缸青蟹有点危险了呀。再确认一下，你看它盖子里白白的这种，这就是很典型和这个小闸蟹一样的牛奶病呀。先赶紧给它倒一点神秘小药水啊，这就是咱小闸蟹治牛奶病用的，剩下的只能看他们自己的造化了。滩涂上呢，今天也发现了招潮蟹挂掉的，没看见身子啊，只看见一个大钳子，也不知道本体嘎到哪里去了。放了100只辣椒蟹，到现在也没看见几个，感觉这辣椒蟹也是白放了。就这个弹涂鱼还是挺友好的，10只到现在是1只没少，活得好好的。现在绝大部分辣椒蟹都是躲在这个滩涂的挖了个洞进去，你是根本平时看不见的。我趁着涨潮的时候又在这个滩涂里观察了一下，就只发现了1只这个小青蟹在这里，看来确实绝大部分青蟹都是在水下的。还有人问我这个青蟹淡水能不能养，我觉得青蟹应该是淡水养不了的，还是需要海水。但这个弹涂鱼呢是可以用淡水养的，有喜欢的可以自己尝试一下，挺好活的。